唐詩春曉。春曉係唐代詩人孟浩然隱居鹿門山時寫嘅一首五言絕句。呢首詩文字簡單，但生動描寫咗春天清晨嘅景象同心境。詩中描寫春天睡得香甜，連天亮了都不知道。醒來時，耳邊傳來處處鳥鳴，展現大自然的生機。詩人回想起昨晚的風雨聲，不禁聯想到滿地落花，流露出對春天消逝的惋惜與珍惜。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春曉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下次再見。